Hello，今天我们来吃一份麻辣香锅，这个也是自制的家庭版的。先来一口贡菜啊，我就是这段时间就很迷贡菜，我不知道为啥，可能是我以前没吃过吧，我们东北确实没有，这好像应该是四川那边的。给你们先吃，我再来吃。这把我记住了，先给你们吃。哇，太咸了！再来一口必不可少的宽水。麻辣香锅里放这种薄薄的土豆片，可好吃了，脆脆的。